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圣神降临节，今仔日真欢喜，咱会当来唱真侪好听、甲圣神上帝有关系的歌曲。咱即马先来唱第一首圣诗172首，172首，恳求圣神对天降临。这首歌吼，伊的顺序真特别，因为你若看咱的圣诗顶悬有写，就是讲落尾伊有一句尾句，迄句尾句吼是伫第四段的歌词唱煞了后才会来吟，所以咱头前咧唱的时阵，你若看圣诗尾句毋免唱，尾句甲第四段歌词结束的时阵才来唱就会使啊。咱即摆先唱第一节。搁一遍哦，第一节来，恳求圣神对天降临，应天的会照降万世，对天地灵高地面，万所万万的好。第三节歌词，恳求圣神赐光有慧，为主罪共同面都亏，我来多世当心后面，一切派来求你。这首诗歌吼，这首诗歌在小等咧唱的时阵，咱会当来听伊的旋律。这是一首第8到第9世纪的一首诗歌，是足古早以前都是葛利果圣歌的一首。啊，这首葛利果圣歌真有名，在这个葛利果一世的时阵，都有这首诗歌，所以咱搁唱一遍，唱第四段的歌词，第四段3来。我在万圣的上帝，是表是心不是之灵，我来迎接最新来临，也望出对接浪烟。第四段，搁一遍，第四段。我在万圣的上帝，是表是心不是之灵，我来迎接最新来临，也望出对接浪。尾句。这首诗歌就是可能对咱无真容易啦吼，但是咱在听的时阵会当对钢琴甲对老师这个旋律来吟吼。好，咱即摆过来看这首第2首的圣诗是伫441首，441首，上帝圣神引带保护。
来。沙为你的香，给我了星星照亮我的。月亮的我的情，我的了会记心跳。可我修了我魂心魂，胸中紧紧落浪在，心高诉撒我心，一年走了几行。真好，这首诗歌咱有较熟啦吼。咱即摆过来看第三首的诗歌是361首，361首，求信心感动愿谦卑。咱唱第一节的歌词，第一段。再来。有信心感动我谦卑，送了荆棘高飞，你那无能撒浪足迹，让高山浪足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你撒古今第三段歌词，从我的心我的灵腔，我们在你的家乡，天堂在满心的回报，耶稣在天地高兴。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喜我在心里咱今仔日要信心降临节的时阵，咱来准备先做今仔日的礼拜，咱团练到遮。今仔日是圣神降临节，请咱大家备万心来敬拜上帝。这是礼拜开始。
我就要带生命就近上主来敬拜至悬的上帝，兼着用烧化祭，也是满年的牛仔来就近伊。上主兼会欢喜千千只公的羊，也是万万条溪的油。我兼着为家己的罪过献我的大囝，为着我的罪恶献家己所生的囝。人啊，上主已经有指示你什么是上好，伊要求你的，只有是实行公义、心存怜悯、谦卑，甲你的上帝做伙行。做伙来吟圣诗172首，圣诗172首，恳求圣神对天降临，请起立来吟。请咱犹原徛伫三角鸭头来祈祷。至圣至尊的天父上帝，愿俄罗你，你伟大创造美妙的世界，互阮通过伊来明白你。愿感谢你，你听阮，互阮通受你拣选，成做你的儿女，有份来参与你去做上帝国的事工中来得到拯救。因为你的慈爱，阮通安然徛起伫你为阮备办的所在，活伫你的权能中来欢喜自在。愿阁感谢你，你找你圣囝耶稣基督来到世间，为阮有罪的人钉死伫十字架顶。这个体恤，互阮通甲上帝关系更好。耶稣的国话，阁较是阮对未来的盼望。愿这白白受恩的儿女是遮尔有福气，因为天父你对天差派圣神的临在，做阮的保惠师，互阮通因为常常体贴上帝心意来得到上帝欢喜。圣神亲像风，不愿讲话，使阮能力；圣神亲像火，闪烁活泼的热情、勇气甲气力，互阮通为基督的救恩
伫万百姓中为主来做见证。今仔日是圣神感恩节。在早，耶稣的门徒伫古顺节领受圣神降临的奇妙引带甲鼓舞，互福音伴过各种的限制、各种的边界，就互2000年以后会互阮通领受主的恩典。阮来期待当初感动众门徒的圣神，今仔日也来到咱的中间，互咱这咱教会的每一位姊妹、兄弟的立志对世界分别。今仔日，伫这咱教会的每一位信徒，也通白白诚做勇敢传教福音的热情使徒。今仔日，也要为着有兄弟姊妹立志为世界分别，要用洗礼来跟对主，也要伫圣神的引带中，互咱得着人，亲像得着鱼，遐尼多。搁较毋望圣神结的果子，伫咱每一个人的心中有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互阮有基督的香味。圣神的主，伫你面前，阮也要为着阮过去所犯的罪过，得罪你的所在，求主赦免。赦免阮骄傲的心、怨妒的心，总是感觉家己比别人较高，毋知影爱谦卑顺服，无受诫命，无听厝边亲像家己。使徒保罗讲：“若无仁爱，就亲像响的拔，无意义。”阮为这跪祷恳求主的赦免。阮即时也要为着全世界求主保守。新冠肺炎虽然渐渐解封，却犹原威胁着咱的健康，也造成世界的处事混乱。乌俄战争还未停止。经济产业发展衰微，尤其是咱台湾明年总统大选现今就开始运作，关系着台湾民主主权。求主保守台湾有好的人选，通引带台湾是行伫公义、好人民的民主国家。也若要为着教会来恳求，宣教中心的贷款也阁亏欠侪侪。各种的事工推行，需要人员的资源甲大导。国即日写信比赛，暑假儿童营的活动，阮亲信做伫即比赛的服侍人，就是服侍主。今日也是咱所敬虔的张姐妈100岁的生日。感谢上帝无比的疼照顾张姐妈，互伊勇敢有敬虔的心服侍主，有好的行道，诚做咱好的模样，也诚做咱的祝福。求主赐福教会长辈有勇强的身体，通跑走天路，为主做见证。主啊，圣神的天父上帝，请你来，临到阮中间，听阮恳求的声，阮要跟对你。服侍你，宣扬主的福音。阮不足的时，请你补天，求你启示带领。圣神啊，你亲像风一般样，阮要跟对圣神的带领，跟对你。阮的祈祷无完全，阮要学习主所教示的祈祷。安尼讲，阮伫天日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诚。伫地日亲像伫天日，阮的日时，今日互阮赦免阮的过犯，亲像阮也赦免过犯阮的人。互你带阮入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请坐。即时，请咱掀开圣诗后面。启应文39篇，启应文39篇是出自以赛亚书第2章，咱做伙来启应。
伫将来的日子，上主的殿的山会建立伫正山的顶面，万国拢会一我来归依。万民会来讲，咱来去上上主的山。伊会用伊的道路教示咱，律法会对释安发出，伊会伫列国中施行审判，因会将刀抛做犁头，这国无过举刀攻击迄国。雅各的家啊，就来！这回阁来吟圣诗441首，圣诗441首，上帝圣神因带保护，请起立来吟。
请坐。做伙来祈祷，至悬至尊的天父上帝，愿受竞选的众圣徒，围内伫你的面前虔诚敬拜，我要用谦卑的心来领受你的话语，以及对天来的福分。恳求你即时用丰盛的恩典赏赐阮，用大光来照阮，用智慧真理来教示阮，互阮的性命连结伫你那勇行，会通同心合意来奋兴教会，结出圣神的果子，来荣耀你的圣名。阿们。做伙来共读圣经。今仔日的经文是记载伫马可福音14章27节到31节，第二段是66节到72节。这是上帝话，请咱注意看，听我来读。27节，耶稣甲因讲：“恁拢会放杀我。”因为圣经有记载，我要拍木者，羊就四散。不过我过活以后，会比恁先去加利利。彼得甲耶稣讲：“众人若拢放杀你，我一定袂。”耶稣甲彼得讲：“我实在甲你讲，今仔日就是今年过去2遍以前。”你会3遍毋认我，毋过彼得坚持讲，若一定甲你做伙死，我嘛绝对袂毋认你。其他的人嘛拢安尼讲。第二位圣经是伫66节，66节。彼得要伫大祭司公馆下面的埕。有一个大祭司的女婢来，伊看到彼得在行火，直直甲伊笑，讲：“你嘛拢有在甲迄个拿撒勒人耶稣做伙？”彼得毋认，讲：“我毋知，嘛听无你在讲啥物。”伊就出去埕的外面，迄时鸡就啼。迄个女婢看到伊。佮甲我伫边仔的人讲，即个人是因迄阵的人。彼得搁再毋认，过无偌久，遐个徛伫边仔的人搁对彼得讲：“你确实是因迄阵的人，因为你嘛是加利利人。”彼得就转讲：“你在讲迄个人，我毋捌。我若讲白贼，愿上帝责罚我。”迄时，鸡第二遍啼，彼得想起耶稣甲伊讲的话：“鸡啼2遍以前，你会3遍毋认我。”就出声哭。愿上帝赐福听伊的话，甲照伊的话去行的人。下面请圣歌队阿三诗班的献诗，带咱来敬拜上帝。因要献的诗歌是《耶稣是永活石盘》。
这是请黄春生牧师讲道，题目是彼得唔认耶稣。弟兄姊妹大家平安，愿上帝恩典甲咱每一位生活伫地。今仔日真多谢阿十四班带领咱来敬拜上帝。所吟的诗歌会讲起耶稣是永远的石盘，也是因为耶稣基督的救赎，咱才会通有永远活的盼望。今仔日是圣神降临节，也因为圣神的同在，互咱的教会会通得到起造。因为伫五旬节的时阵，迄当时教会是面对着极大的迫害的这个开始，因为耶稣基督已经受了钉死伫十字架顶。伫这款的处境的下底，圣神临到伫遮的惊吓、无有勇气的学生的中间，互因伫苦难的中间产生气力，互因会通看见盼望，教会安尼来得到兴起。所以圣神降临节也互咱当作是教会的生日，咱千万唔通袂记的。教会的生日是伫耶稣基督钉死伫十字架了后，迄当时的气氛，阁是肃杀的气氛。迄当时门徒已经逃走，伫迄款的气氛的下底，是失去盼望的。总是当圣神临到的时阵，带来盼望，带来勇气、气力，互因会通伫迫害的中间来见证耶稣基督。今仔日咱也要甲主三个同齐祷，要举行洗礼，甲咱的兄弟要加入教会。圣神降临节通讲是灵性的丰收，咱的初代教会就是伫圣神引带的下底，会通继续为主来做见证。咱转来到伫今仔日所读到马可福音，咱前有讲起马可福音的作者，伊用迄个 sandwich， 迄个三明治的结构写作的方式，特别咱今仔日所读到的这段经文，是14章内面这个三明治结构的顶站甲下站。中央迄站是啥物？中央迄站是咱几礼拜前咱已经有读过耶稣基督伫客西马尼园伫遐受掠，甲送到伫大祭司的官府伫遐来审判。伫这个大的这个三明治，这个对角的中间，马可的作者要互咱看到，到底彼得甲耶稣这两个站起来对角的时阵，会通发觉什么款信仰的反省？咱今仔日就是要来看这个三明治的顶站甲下站。迄个顶站就是27节到31节遮所描写的。咱先来看这段的经文。这段的经文一开始安尼讲起，耶稣甲学生讲：“恁拢要气杀我。”耶稣预言学生要气杀伊。咱来知影，耶稣的学生12使徒拢是男性。咱搁甲读落去的时阵，咱会发觉，女性的门徒哪亲像比男性的门徒搁较重视。当耶稣基督受钉死伫十字架，伊的死甚至伊伫亡国外的时阵，拢会通看到女性门徒的骹脚。但是男性特别用彼得做代表，伊伫迄个所在，伊伫遐否认耶稣，毋认耶稣。总是咱若继续读到伫马可福音16章的最后的结尾的时阵，特别是第8节。第8节伫遐描写女性的门徒因嘛怎？因伫遐惊吓，甚至离开坟墓，
走去，因无将这个代志甲任何的人讲，因为因真着惊。原始马可福音的结尾是伫第8节，所以伫马可的写作的下面，互咱看到，随望女性的门徒比男性更较坚固因的信仰，总是最后因嘛是安怎，拢离开耶稣去。对伫门徒离开耶稣，耶稣引用先知撒迦利亚书13章第7节，迄段经文一讲起，上帝要讲击杀牧人，羊群就安怎就四散。伫这中间预言，门徒要面对耶稣基督受掠受苦的时阵，众人拢要四散。耶稣阁讲着，伊国外了后，会比门徒较早大声到伫加利利去。但是咱看到，伫马可福音的学生，因无注意到这个细节，关系伫门徒要气杀耶稣的预言，通讲会通用彼得的故事，伊伫遐唔认耶稣做代表。彼得常常是12个门徒的中间上敢表达的代言人。耶稣对彼得讲：我实在甲你讲，伫今暝过题2摆以前，你会3摆否认我。彼得听了后，伊反倒转用真坚决来表达伊的忠心。伊讲：假使我甲你同死，我也绝对袂否认你。咱也看到这段经文的最后31节的时阵，学生嘛安尼讲，换一句话，无论是彼得也是其他的学生，因拢真坚决，讲阮绝对袂做起这款的代志，就是袂否认你的代志。这段经文内面，咱看到这个学生，因表现出来是非常的骄傲，充满自信，因有坚决的心要跟对耶稣，也绝对袂否认耶稣。这是三明治结构的上顶站。谈到讲起中午迄站，就是耶稣受掠受审判的故事。所以咱这时直接跳到伫66节，这个三明治结构的下站。66节遐开始的描写，彼得伊的军队耶稣到伫大祭司的官府内面。其作者要互咱看到，伊要将耶稣的故事甲彼得的故事揽做阵伫遐，互咱读。当咱读到彼得门徒气杀耶稣的时阵，反倒当耶稣是受掠、受审判迄款的孤单。伫孤单的中间，学生根本无法度成做伊的帮衬。最后，佫转来到伫彼得的身躯顶。伫这段经文的最后72节尾啊，遐会讲起彼得伊安怎，伊哭出来。伊喊出来，这是何等的痛苦！伊否定耶稣，甲伊头前所救做的，其实真做伊心内极大的艰苦。伫这段的描写的中间，四福音书拢有讲到，天气检测是真寒冷，所以彼得伫遐来行火。迄暝是何等的寒冷！咱会通去想象到，彼得心内应该是充满大大的惊吓。伊秘伫这个守卫仔的中间，其实这是真危险的。也果然，无偌久就有人看到彼得，甲伊讲话中间认出彼得的口音，认出彼得是甲拿撒勒耶稣是做伙的。马太福音26章73节，
遐安尼描写，讲你的口音将你透露出来。用咱台湾话的台湾的处境来想，就哪亲像会讲起啊，你这是庄脚人，庄脚口音，所以安怎一听就听会出来啊。过去口音真重，咱一听就知影讲啊，这云林人啊，这是鹿港人哦啊，无共款的人会当听出伊的口音，因为耶路撒冷是一个大城市。迄大城市诶，看庄脚人就是安怎看轻啦，所以因伫遐即款诶描写，就是咧看轻拿撒勒人耶稣也看轻伊诶学生。彼得伫遐受认出来了后，伊3摆无认耶稣，即3摆是一摆比一摆搁较强烈。第一次彼得讲：“我毋知影你咧讲啥物。”伊就闪开。就是这个时阵，过提鸡仔叫第一摆，第二摆，彼得阁是互迄个女婢看见，即回女婢边仔的人讲，就是这个人，甲因是做伙的，彼得阁好认。到第3摆的时阵，互其他人认出来。彼得第3摆互人认出来的时阵，伊用真强烈的方式，用咒抓的方式来讲，如果我讲的无实在，上帝审罚我。所以彼得伫遐用咒抓的方式，好认耶稣。伊毋认耶稣了后，加第2摆提到伫遮。咱回想这个三明治的结果，迄个中段，耶稣受大祭司审判的时阵，警卫仔伫遐甲戏弄、甲拍、甲配喙烂。伊配喙烂的时阵，甲耶稣讲：“又看卖，什么人在拍你？”这个“又”，伊的意思就是预言啦。你预言看卖，到底是什么人拍你？警卫仔伫遐踢笑耶稣，要看讲你也是真正先知，你的预言应该会实现。总是耶稣无伫遐甲守卫仔讲是啥物人拍我，因为迄对伊来讲是无要紧的。伊较关心、较注意的是伊的学生，所以耶稣的预言彼得3摆毋认耶稣。咱看到又看卖预言伫彼得的身躯顶透露出来。耶稣敢是真正是先知？敢是真正是上帝遐来？伊的预言敢有成真？伫彼得伊的感受的中间，伊确信伊的老师所讲的是正确。所以伫迄个中间，3摆好认耶稣，甚至耶稣的预言讲门徒要四散离开，真拢应验啊！伫这段经文内面，真特别的，就是讲起鸡一啼，鸡一叫的时阵，到底是几点？根据犹太的这个礼仪的法规定，耶路撒冷城内面袂当饲鸡啊，可能是惊臭啦。其实耶路撒冷城迄当时是真水，城外会当饲，城内袂当饲，更何况是大祭司的官府内面。佮另外，罗马军队有一个习惯，因会将暗时分做4更。就是暗时日头落山6点到9点，安尼是一更；过来9点到12点是一更；12点到3点，3点到6点拢总画做4更。这个4更的中间，拢是需要换班去徛卫兵，所以伫遮卫兵在交换的时阵，会伫遐怎？咱讲吹号角。
这个号召拉丁文，甲你新娘，这个语言其实就是加一提的意思，因为 gallus 就是公鸡鸡仔的意思 ，canu 这个就是歌声唱歌，意思是用这个号头伫遐来分这个吹号角。伊迄个号头若分的时阵，就若亲像鸡仔声，这就是因迄当时要换班的时阵，分就来换班。这检彩咱会通去解说耶稣的话。耶稣检彩是咧甲彼得讲，伫今仔日卫兵的交换的这个声音的时阵，你会3摆无认我。耶路撒冷城的百姓拢知影，这个分这个扫角的时阵，是伫透早3点，迄当时的分。分了后咧，彼得第一摆好认耶稣，伊想起来啊，搁过3点钟，要天要光啊，搁分迄个扫角的时阵，搁一遍换班，所以意思是讲。彼得第一次人换班的时阵，互人认出来；第二遍天要光的时阵，换班的时阵，阁互人认出来。约翰加利文对彼得的表现有一个评论，也是讲反省。伊咧讲起，要互一个人对迄个人格美好的德行对落，其实免用真侪时间。当人失去上帝的手扶持伊的时阵，就算一阵风吹过，树叶落落来，伊嘛安怎感觉惊吓，甚至坠落。特别伫迄个寒冷的暗暝，竟然是一个真平凡的女婢伫遐甲指出，彼得就用救助的方式。唔认耶稣，咱甲想看卖，这段这个三明治顶站下站，这两段经文的记载彼得无认耶稣的故事，伊到底会通带互咱什么款信仰的反省？我想有2项信仰的反省，第一项要互咱知影，唔通惊失败跋倒。也唔通去拒绝捌失迷的人。使徒彼得，互教会，特别是初代教会罗马的教会，当作是第一任的主教，就是咱今仔日咧讲的天主教的教宗，伊第一任。早期的教会的信徒，因是安怎看待这位？捌失败过，捌跋倒过，捌唔认耶稣的使徒。初代教会的教父，讲起这段经文的时阵，因认为这段经文故事会记落来，是因为耶稣的学生实实在在将发生伫因身躯顶的故事来讲出来，甲描写出来。伫牧师讲道研讨的时阵，永文牧师有特别提到，这是初代教父因的观察。因的观察讲，耶稣的门徒彼得，因若家己无讲出来，有啥物人会通知影发生这的代志？迄当时教会历史家尤西比乌伊就讲。讲遮个人将发生伫因家己身躯顶，遮个安怎？咱讲尴尬，搁安怎难堪、见笑的代志，甲传落来。确实，因若无安尼讲的时阵，咱今仔日唔知影有发生遮个代志。所以因咧讲起因家己的见笑代，甚至伫迄个时代，检采有个人会去。指控别人的毋是，讲你甲看，你太较尔憨慢，较尔见笑，无亲像我。但是迄个时代，
得将伊家己的见笑代讲出来，这已经在表达，伊毋是一个自我中心的人，因是一个勇敢、诚实的见证者。初代教会信徒因观察到，如果彼得无将家己的故事讲出来，就无人会知。另外，传统上拢会认为马可福音主要的资料是对彼得的这个口述所留落来，经过马可这个信用团体所写成。所以彼得伫即摆毋认耶稣了后，但是后来咧，咱会通读到伫《使徒行传》内面，伊捌为耶稣做工，甚至为着基督来殉道。所以可见，一摆的失败，毋是永远的失败。日后的勇气，是因为前失败的教训的经验。所以，弟兄兄姐，咱对这嘛会当去想想，咱毋免惊失败，毋免惊跋倒，甚至咱嘛毋通去拒绝遐个过去捌迷失的人。虽然咱知影彼得伊的软弱，但是耶稣基督捌甲讲，我已经为你祈祷，求你袂抵到失落信心。当你回转归伫我以后，你会激励你的兄弟。这是路加福音内面所写的。甚至使徒保罗，伊嘛讲起家己的软弱。伫哥林多后书，伊安尼讲起：有啥物人软弱，我无软弱；有啥物人犯罪，我的心紧张着惊。如果我要夸口，我宁可夸口，遐会显示我家己软弱的代志。甚至使徒保罗也家己讲起，伊是罪人中的罪人，因为伊家己捌伫遐掠基督徒、迫害基督徒。这是保罗伊家己会讲起，伊是罪人中的罪人。所以毋通惊失败、跋倒。嘛毋通去拒绝遐个曾经捌迷失的人，就那亲像巴拿巴去大数去找保罗，来到伫苏利亚安提阿教会，请伊担当教会的同工，亲像副牧一般。伫遐，保罗接纳，巴拿巴接纳保罗，所以互保罗后来有机会对外宣教。咱看到，若无有这个接纳，敢若看到迄个人，伊过去安怎失败，看保罗过去安怎去杀害基督徒，若是看到人的罪，无法度看到上帝伫迄个人身躯顶的恩典。另外，嘛，互咱知影圣经上宝贵的所在。都是将人的失败甲软弱的一面写落来。那像圣经内面，咱会看到亚伯拉罕为着保全家己的性命，甚至称伊家己的某做伊的小妹，但是也因呢差一点将伊的某杀来，成做别人的某。咱对圣经嘛看到，大卫做王，伊犯奸淫。甚至杀害乌利亚的罪，圣经拢将这个代志记载落来，互咱知影人的软弱容易犯罪。圣经记载这个罪的故事，是要成做一面镜，来互咱反省。圣经也有记载真侪良善的事，迄是为着要互咱。来学习，成做一种典范。咱看到彼得伊无认耶稣，咱嘛爱警醒，因为咱有可能嘛亲像彼得同款，毋敢认耶稣，毋敢表明家己是基督徒。有真侪基督徒伫职场的中间，
唔敢也是无愿意表达家己的信仰，甚至伫迄个中间，也行出无下基督信仰的事。但对于即章的最后的记载，彼得伫遐哪大声吼出来，人确实是真软弱，但是要紧的是悔改。这段经文最后要讲起，彼得哭出来，哭这个激动，代表一个人的悔改。悔改也是要讲起一种觉醒的可能性。一个人会晓悔改，伊有需要有真大的勇气，会表明伊的心内至少阁有上帝。弟兄兄弟，咱毋惊失败跋倒，咱嘛毋通去拒绝曾经捌迷失的人。耶稣会接纳一位悔改的人，同款，咱也爱用基督的心做心，去接纳过去捌迷失的人。第二项要紧的假是，咱爱去反省，咱毋通自满，毋通骄傲，毋通看家己伤过头去。第31节，彼得伫遐真坚决，甲耶稣讲：若爱我甲你做阵死，我也袂毋认你。真特别的圣经描写，其他的门徒拢安尼讲，毋是彼得一个人感觉讲伊袂去好认耶稣，毋是，是所有的门徒，大家拢安尼讲。彼得甲其他的门徒拢真有自信，拢会表达家己会跟对耶稣到落尾。但是事实上，面对迫害来临的时阵，咱想看卖，咱敢真正勇敢会起来？咱去思考马可音写作的年代，如果是伫主后60到70年这个中间的话，甚至是伫罗马城所写的时阵，迄个时间点，罗马拄啊经历尼禄皇帝第一次的大迫害，因为伊放火烧罗马城，讲这是基督徒所变空的，所以伫迄个中间就迫害基督徒，有真侪基督徒逃走，甚至逃走的中间有人去否定对基督的信仰。对因来讲，彼得的故事就哪亲像看到家己的软弱。另外，咱阁会当想到，上帝竟然将教会交予这个彼得，交予迄个软弱的一阵信徒。彼得是初代教会上要紧的领袖，伊太互一个这个女婢的声音惊到，惊甲哪好认耶稣。永武牧师会讲起，讲伫早前有一个教宗大贵格里，伊安尼讲，讲咱唔知影原因是安怎，这是一个神圣的奥秘，神圣的奥妙。但是咱知影一件代志，上帝将这个责任交代伫初代教会这个大牧者以前，上帝要互伊看清家己，然后伊才有能力去牧养别人。弟兄姊妹，这个观点、这个解说真要紧，互咱看到。上帝要交代教会，互这个大牧者、这个牧者彼得的时阵，先互伊看清家己，毋是骄傲，
掠家己最大。上帝互伊看清家己，只有一个人，当伊认捌家己的软弱的时阵，伊才有能力去接纳有软弱的人。咱若家己唔知影家己的软弱是啥物，咱家己真骄傲的时阵，咱会诚做法利赛人伫遐定人的罪。比着伊的软弱，伊搁较会通去体贴同款软弱的人。求上帝光照咱，互咱无自满，互咱无骄傲，无过头看家己。另外嘛，互咱看到，圣经毋是一本咱讲歌功颂德的善书啦，毋是神书。圣经特别记载彼得的软弱，也记载侪人性命的坠落，甚至伫罪的中间，伫遐敲找黑暗中敲找光明。如果毋是彼得伊家己自我反省的见证，今仔日咱是无法度读到这两段的故事。彼得亲自见证，一甲初代的信徒，互因知影，我做一个耶稣的学生，我也有我过去的软弱、缺陷。咱对上帝检查，咱有当时会怀疑，会有咱的软弱，甚至咱陷入试探，这拢是显明咱做一个人真实的一面。面对自我，咱的罪的软弱，伫困境、伫孤单的中间，咱真正求圣神帮助咱，互咱对软弱的中间会通倚靠伊，得到坚固。咱同心来祈祷，主阮的上帝，感谢你，互阮看见初代教会要紧的领袖彼得，通过伊本身的见证，看见人人生真正的一面，也互阮对迄个中间来反省阮本身。愿你帮助阮，圣神伫阮的内面，互阮学习谦卑，来甲主相甲行。愿的祈祷恳求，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下面是圣礼典的时间，开始进前，请会众咱大家用书读圣经来告白咱的信仰。请起立，请起立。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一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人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过活，上天搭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伊要对遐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信高公堂的教会。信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这时要来举行洗礼，咱请要领受洗礼的两位姊妹来到伫台前，来请真谦、小甲美华姐来到伫台前。
咱得到帮赞是倚靠耶和华的名，伊是创造天地。所听的兄弟姊妹，请咱注意来听耶稣基督所吩咐的话。伊对世人中讲话了后，还未上天的大圣有讲：天顶地下权已经拢予我，所以恁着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甲因行洗礼，互因归入爸囝圣神的名。既然我所命令恁的，着假是因守，国我日日甲恁伫地到伫世间的落尾。伫五旬节圣神降临的时，彼得传福音，互听伊的人有讲：恁着反悔，逐人伫耶稣基督的名领受洗礼，互恁的罪得到赦免，搁要领受圣神的赏赐。因为所应允的，要归伫恁甲恁的子子孙孙。一个恒恒的人，就是记拿主咱的上帝所呼召的。所以这时，亲像彼得叫人反悔信耶稣，搁领受洗礼。美化这个真谦恁伫上帝甲正人的面头前，恁若深信真实悔改，告别恁的信仰，搁伫伊的名来领受洗礼。这个圣礼典就要正做恁的罪得到洗清气的记号甲刻印，表明对圣神得到顶头生来结连伫基督。当恁要领受洗礼，恁就爱伫上帝甲正人的面头前来告别恁的信仰，来应答我所问的问题。第一，恁两位敢有相信上帝做恁的天父？耶稣做恁的救主，圣神做恁的保惠师，也无。恁有诚实反悔恁的罪，也信靠耶稣基督的救赎功劳，也无。恁着倚靠上帝恩典，尽力来服侍伊，一世人行伊的道路。尽做基督徒的本分，恁有决意安尼行，也无。即时来举行洗礼。等下洗礼的时阵，会讲阿免，也请会众三甲阿免。阿明华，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入爸囝圣神的名，阿免。杨金谦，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入爸囝圣神的名。阿免。宣告会众请起立。当你两位已经告别恁的信仰来领受洗礼，我倚靠教会头，就是咱的救主耶稣基督的名，甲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济南小会的官兵，接来恁做会产的会员，有份伫主的道甲新约的恩典，同心来祈祷。主我的上帝，感谢你极大的恩典，用这个圣礼典接纳你的两位查某囝进入你的圣会，愿你祝福因，用信心降临伫因的顶面来坚固因，也用恩典赏赐因，互因结连伫基督得到主的充满，永远伫主的内面，拄着试探的时，保护因。互伊会晓征战，好的征战。愿你的气力扶持因的软弱，保守因安稳伫你的听的内面，搁互因一世人跟对你。我的主，我的上帝，求你互阮逐人对今仔日参加这个圣礼典了后，搁较会通明白洗礼的意义。求你赦免阮，因为阮离开你的道路，致教阮。亏欠领受洗礼的恩惠，求你互阮会通完全反悔，
带阮活倒转归伫你，对答了后会通做你尽忠的奴仆。愿伫你面前祈祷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贵重请坐，咱来面对会众。我来做介绍吼。伫我的遮手边是红美花姐，其实伊自细汉的时阵，就拢伫教会，伫台南太平间教会。伊的先生嘛是伫教会来大汉，总是伫迄个分享的中间，伊的先生邱文静医师，因刷起来台北的时阵，工作无闲，其实有一段时间无伫教会。伫先生身躯危急的时阵，联络杨牧师，联络咱教会同工，所以伫迄个中间，到伫伊为着伊的先生邱医师来洗礼，伊邱医师嘛是高水明牧师，因的会员，伫这中间，咱特别将因来交伫上帝的手。美华姐伊是长芳长老的同学啦，伊知影伊要洗礼，非常的欢喜，讲袂出的欢喜。所以今仔日伫圣神降临节的中间，伫伊的查某囝的夫妻的中间来到咱教会遮来领受洗礼。伫我的倒手边敬谦杨锦谦敬谦敬谦，伊是小儿科的医师其实伫咱教会出入嘛有3-4年久伫洗礼上课的时阵，也听见伊追求信仰的过程，当然也真多谢咱主义小组有侪同工陪伴伊伫即段超找信仰真理的过程有得到帮助今仔日真欢喜，因两位加入咱的中间，咱用拍鼓来欢迎。即时我来请小会员阿手来接纳。咱请玉贤长老将教会的这个礼物来送给因，是上帝的话。互咱请回座。这时要来请张安东兄弟来到伫台前，来集中。咱得到帮赞，是我靠上主的名，伊是创造天地。安东兄已经领受洗礼，要加入进入教会，所以即时爱伫上帝甲正人的面头前来告别你的信仰，请你来应答我所问的问题。你有相信上帝做你的天父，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圣神做你的保惠师，也无？你有诚实悔改你的罪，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互你的罪得到赦免，也无？你着倚靠上帝恩典，尽力来服侍伊，一世人行伊的道路，尽做信徒的本分。你怪伊有安尼行也无？
会众请起立宣告。张元东，你已经领受洗礼，即时伫上帝甲正道的面头前告别你的信仰。我靠教会头，就是耶稣基督的名，甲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济南小会官兵，接纳你成做陪产的会员，有份伫主的道甲新约的恩典。会众请坐。咱面向会众。伫遮我来介绍张元东兄弟。伊是对原本伫即个天主教会伫遐受洗礼，伫遐的聚会，来咱教会也有一段即个真久长的即个时间。真欢喜伫教会中间，咱的同工兄弟对伊的接纳。所以今仔日伊伫咱诚做咱教会的一份子，来告别伊的信仰。即时咱也请小会员来握手接纳。然后咱拍谱来接纳安东兄，诚做咱的一份子。这是咱三个来吟圣诗，来准备咱的心，来甲主三个同齐祷。请咱起立来吟圣诗361首。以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紧啊属于伊教会的陪餐者三个来守主的圣餐。亲爱兄弟姊妹，请注意来听主耶稣基督对紧啊归向伊的话的人所讲恩典的话。主耶稣讲：“我就是活命的饼，就分我的人，不断为妖。”
信我的人永远袂喙焦，就阮我的人，我决断无去杀伊。所听遐日姊妹，请咱注意来听主耶稣基督说的圣餐的话，是照使徒保罗所讲。因为我对主受也捌传互恁，就是主耶稣基督互咱买迄个有提饼祝谢来背伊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食了后也安尼捧杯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设立的。今仔日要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因为恁逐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当主耶稣基督互人卖迄暝，有提饼祝谢，所以咱以伊的名，照伊的款式，咱同心来感谢，咱同心来祈祷。主阮的上帝，现在阮照你的命令摆设圣餐的宴席。是要纪念你永远的祭祀，阮谦卑恳求你找圣神来圣别阮，也圣别才会摆伫你面前的饼甲杯，互阮接受者的对伫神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保护，对伫你恩典的帮赞，会通诚侪阮属灵的培养。也阮成长伫你恩典的中间，通荣耀你的圣主名。阮的祈祷恳求奉耶稣的圣名，阿门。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请服侍长老来到台前。饼以后，犹原安静咱的心来祈祷。最后所讲，恁既若着我担重担，着就负我，我要互恁得着安息。最后所讲，咬喙焦翕无记的人有福气。要得到饭。咱接着饼的时阵，会通将这个饼先摕出来，也陪伴咱的心。咱会通甲所有的兄弟做阵来领受。
个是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败，咱就今安尼来纪念伊，咱三个来领受。食了后，也安尼捧杯，这个杯是基督的杯所设立的，为着咱众人所流的，咱就行安尼来纪念伊。咱请服侍长老来到台前。最后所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会设立的。既然你要时，就今日来纪念我。请咱这个杯悠远安静咱的心来面对。最后所讲，恁既若着我担担担，着就分我，我要互恁得着安息。咱这个杯了后，会通将这个话先拍开，等会通甲所有兄弟做阵来领受。这个杯是新约，伫耶稣基督的会所设立的。今仔日的时，就今安尼来纪念伊，咱三个来领受。恁逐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咱三个来感谢，完全心感谢无所不能的上帝，对伫你极大的疼看，互阮领受你的圣餐，诚做培养阮灵魂真实的食物，搁互阮明白你欢喜阮、疼惜阮。也互阮知，阮真正是圣囝奥妙身躯的一体，就是受祝福忠实的圣徒。
是上帝供应我的福的。我的主，我的上帝，阮谦卑恳求你，当阮搁一摆奉献阮本身予你的时，求你欢喜接纳阮，继续用慈悲帮助阮，互阮会通继续这个圣洁的交托，对当以后通荣光你的名。同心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这是公道的时间，咱要为下面的事项来祈祷。头一项，恳求圣神充满信徒，带来世界更新。第二，为着全球气候变迁、环境保护的行动。第三，为着实现行公义、好人民的良善价值。请咱大家做伙出声，同心来祈祷。这时，请司县长将有传这事带领咱做结束的祈祷。至圣至善的阿爸爸上帝，你牺牲独生囝耶稣，洗清阮的罪，启示阮真理甲疼痛的道路。恳求你的圣神继续充满阮，赐予阮快乐甲勇气，大声讲出你智慧甲灵敏的话语，互更较侪人实践行公义、好灵敏的良善价值。同心起造一个和好甲公义的世界，亲像拜五立法院修正通过矿业法，对原住民部落的权益甲环境的保护有更较好的规矩，就是有份伫主你交托阮做世界的好管家，爱互人类甲大自然和好的使命。阮安尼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这时来奉献。因为时间的关系，容阮我只是来报告。请咱看周报通知事项。5月份1月长老是王守仁长老，6月份1月长老是朱大庆长老。头一项，今日是圣神降临节。头一届的圣神降临节是伫个五旬节迄天。迄一日也是犹太人收割大麦的日子，所以也搁称作77节收割节。因要将修行伫安息日的假日，就是第50天，将因献互上帝。初代教会基督徒伫五旬节的时，得到圣神的充满，勇敢人传福音，成做教会建立的开始。原本庆祝农作物收成的收割节，伫个圣神降临节以后，也成做庆祝灵魂收割的圣神降临节。第二项，咱真欢喜，今日收圣餐，还佫有兄弟姊妹来受洗礼。咱成人洗礼有王美华姊妹、杨景清姊妹、信仰个别有张安东姊妹、张安东兄弟来洗。第三项，全教会演讲会，台湾基督长老教会青年团体，简称叫做 TKC， 是伫个1949年5月初3，伫个台中柳园教会成立。迄时咱教会当代神长老担任 TKC 的书记，是一件荣耀的一个代志。
要也伫个大学的校园成立中长青团契吼。今年主要是今年是中华青年的宣告年，所以今日的礼拜三11点有请历史的档案馆的主任罗启明牧师来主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青年甲大专的运动，请兄弟姊妹踊跃来参加。第四项，教会性别事件防治讲座，时间是伫个6月初3，也是伫个咱的大礼拜堂。请大家会友有尽量来参加，踊跃来参加。第五项，儿童主日学福音大会，是排伫6月11，早起是10点，地点是伫个主日学教室，内容是亲子的闯关，甲父母的福音故事的分享。第六项，书记的儿童营，今年的主教的儿童营会是伫个7月初3到初7，因为爱准备午餐，阁点心，需要动工，阁需要青少年的动工。若有意愿要参加的，请往林世宏长老也是办公室来报名。第八项，古籍日写生比赛已经开始报名。比赛的时间定伫8月初5到13，拢总有9天来举行，所以即摆已经会开始接受报名，并且要定伫9月17礼拜日下晡要来举行颁奖的典礼。团课消息，请咱家己看。具体交通方面，伫个遮要先讲一个欢喜的消息。今日是张姐妈102岁的生日，拄好是今仔日，也是今仔日嘛是圣神降临节，所以有姊妹有准备鸡卵糕，一人一鸭，来放伫后壁中庭的所在，请大家做伙来欢喜，上帝祝福。第二项，戴吉祥牧师安歇主怀，伊伫个5月14安歇主怀，告别式定伫6月初4，礼拜日下晡1点半，地点是伫个咱教会大礼拜堂。讲座的消息、教界的消息、根据的时间、这周的服侍、下周的服侍，甲顶周的出席甲奉献，请咱家己看。之前请大家起立来吟奉献诗，做咱奉献的祈祷。请坐。这时，请牧师来请安报告。伫遮来先来介绍咱中间的来宾。首先来介绍是玉琴甲亚玲的朋友吼，陈文谦、郑宇谦，欢迎。请坐。过来介绍是这个柯文静医师甲洪美华夫妇因的大兄对台北大门教会柯文铁医师来请起立。好，欢迎欢迎。有举手有看到。
过来介绍是这个黄悠扬哦黄宇阳哦请起立欢迎。过来介绍是梁瑜哦欢迎欢迎。过来介绍是对南非回来吼倪富妍。倪富妍，欢迎。好，还有吴玉瑜老师，好，吴玉瑜老师，吴玉瑜。好，不要紧。咱也甲咱的兄弟彼此请安。咱另外有一项补充的代志，就是咱6月11吼，这个儿童主日学的福音茶会哦，请咱兄弟来参加吼。本来今仔要甲大家详细报告啦吼，因为时间的关系哦，所以咱伫后厝来报告。今仔日谈多玉贤长老有分享吼。张姐妈的生日哦，咱也真欢喜吼，恭喜！正月102岁啦吼，咱来祈祷，为伊祈祷愿上帝祝福吼，伫张姐妈的身躯顶。主我的上帝，感谢你，互阮信仰的长辈伫阮的中间来为主来服侍见证，阮也时常看到伊伫阮的中间来献诗、来学乐、弹琴、来服侍。伫今仔日满101岁，正月102岁，阮伫你面前献上感谢。愿主你真多伊的帮赞，也互阮对伊得到学习，愿一切荣耀来归伫你。加添伊的气力，跑走天路，真做达人的模范。阮伫你面前安尼祈祷，感谢奉耶稣的名，阿免。好咱彼此请安，上帝祝福咱每一位。这回来吟圣诗390首，390首，学乐天父，万通不完。吟诗煞，请牧师来教导，请起立来吟。愿全能的上帝，愿你全能的神来改造阮，温柔的神来引带阮，恩典的神帮助阮，互阮服侍敬拜你，对即时直到永远。阿免。请坐，密道避讳。
欢迎大家参加礼拜后壁的地饼会。若有需要代祷的兄姐，请到后面雨伞卡，互牧师甲大家为你来祈祷。伫个请邀请小会员、老婆，甲今日洗礼的兄姐做阵伫个头前来翕相。请小会员、老婆